时是妈妈在切橘子，她在看书，妹妹在这里自己玩着。突然之间，姐姐可能想到妹妹可能会掉下来，所以就把枕头先放下去。就是这个妹妹没有受伤吗？没有，很安全。非常震惊吗？觉得她很棒啊，很欣慰，特别表扬了，还加鸡腿了。